日本是从什么时候突然强大起来的？明治维新之后。那为什么当年日本会发生这场变革呢？明治维新之前到底发生了些什么事儿呢？本来我对日本的那段历史是非常模糊的，因为那个阶段的日本太混乱了，而且我一直以来也没有太大的意愿去了解日本的那段历史。但是前一段时间，世嘉如龙工作室的新作《如龙维新集》发售了。这款游戏跟如龙那个系列没啥关系哈，它的背景年代就是明治维新之前的那段历史时期。通过这款游戏，也让咱们大致了解一下明治维新之前日本大概都发生了些什么。日本的天皇虽然一脉相承，但是天皇手中的实权早在1000多年前都没了。天皇就是个象征性的吉祥物，就好像咱们春秋战国时期的周天子一样。只不过天皇比较幸运，这么长时间以来一直没有人把他从那个位置上给扒拉下来。当日本进入到幕府时代之后，国家实际上的最高领导人就是幕府将军，没有人把天皇当回事儿。日本历史上幕府总共改朝换代了3次，也就是说大家老是盯着幕府将军的位置，那个位置才是香饽饽，没什么人去动天皇的位置。到了德川幕府时期，也叫江户时代，因为德川幕府的大本营是建立在江户的。那江户到底在哪儿呢？老是听说这个地方，但是为啥地图上就是查不到呢？因为他后来改名了，叫东京。德川幕府实行闭关锁国的政策，国家阶级固化变成了一滩死水，没有活力，也没有什么创造力。直到1853年，美国的坚船利炮打破了日本长久以来的平静，双方签订了日美亲善条约，史称黑船事件。这件事让日本的各藩对德川幕府的统治变得越来越不满。藩就是当时日本的行政划分单位，后来大多都改成县了。各藩都渴望变法富强，都害怕再来这么一次黑船事件，于是在这个时期就诞生出了许许多多想要改变国家现状的先进分子和激进分子。德川幕府的统治可谓是岌岌可危，游戏就是从黑船事件的14年之后，1867年开始的。本作的主角名叫坂本龙马，他乃是日本历史上赫赫有名的维新志士，只不过游戏中他的脸模用的居然是如龙系列主角桐生一马的脸模。坂本龙马之前在江户修行剑术，学成之后就回到了自己的故乡土佐藩。他本想凭借着自己的本领去为故乡做点什么，谁知他刚一回到故乡就摊上事儿了。此时有两个上士正大摇大摆的在街上乱逛，按照土佐藩的规定，平头老百姓在遇到上层阶级时是需要跪在路边等人家走过去的，但这回有个小女孩犯了急性肠胃炎，急需送诊，他的妈妈爱女心切就等不及了，于是抱着女儿就想从上士身边经过。一般情况下，上士一看是这种情况，通常都会谅解对方，但是这俩250上士却仗着自己的身份不肯放行，甚至拔刀出来还想要砍死这对母女。那跪在路旁的坂本龙马再也看不下去了，遂出手教训了这俩上士。但是他也知道自己身份低微，如果跟上士动刀的话，那整条街的老百姓都会受到连坐，所以他是赤手空拳打败了俩上士。这样虽然自己也是犯罪了，但罪责只会罚在他一人身上。紧接着龙马就被丢进了大牢，而看管他的狱卒也是个爱攀附权力之人，为了讨好上层阶级，他居然想要绕开所有司法程序直接砍死龙马。危难关头，参政大人吉田东洋赶到喝退了狱卒。龙马垂头丧气地说，老爹，我一回来就给您惹事儿了。啊，原来坂本龙马跟当地的参政吉田东洋还有这层关系，那刚才刀都架脖子上了，龙马都不说自己是关系户啊。随后吉田东洋偷偷把坂本龙马给救了出来。在二人聊天的时候，我们得知二人之所以是父子关系，是因为15年前龙马的父母被上士杀害了，幸得东阳及时出面救下了龙马，并将其收为义子，等于东阳这是二救龙马了。土佐藩的藩主名叫山内荣堂，是东阳的顶头上司，但是东阳打心眼里看不上山内荣堂，他对土佐这长久以来的阶级固化非常不满，虽然他自己也属于上层阶级，可他一直以来都想要推翻土佐的等级制度，让老百姓过上人人平等的好日子。为此他授意让自己的另外一个义子武士半平太建立了一个名叫土佐勤王党的组织。勤王党顾名思义，那肯定就是想让天皇重新掌权的组织。这个组织打着尊王攘夷的旗号，说白了就是想推翻幕府呗。然后东阳想让龙马也去加入勤王党，跟着他的好兄弟武士一起干出点名堂来。龙马谨遵父命，随后他便来到勤王党的道场，见到了多年未见的好兄弟武士。武士看见龙马开心坏了，他直接向众人宣布，从今天开始坂本龙马就是土佐勤王党的首席。我天，武士你这光明
明正大的任人唯亲，真的合适吗？首席相当于是二把手，那我倒想问问一把手的职位叫啥呀？主席吗？有知道的同学可以回答一下哈。党内成员都非常不满武士的安排，认为一个新人怎么能上来就担任二把手的职位，但是武士连理都不理，反正命令已经下达，你们还想造反不成？散会后，龙马在回去的路上果然被几个家伙给拦住了，其中这个领头的乃是秦王党的最强剑客乙藏，他不服武士的安排，想跟龙马比划比划。龙马说咱俩可是同志呀，岂能手足相残。乙藏说你跟谁俩呢？你别废话，不管你出不出刀，我是肯定会出刀的。龙马一看避无可避，只好出刀把对方给打服了。乙藏窝着火悻悻离去。是夜，龙马与武士一起来高知城面见义父东阳。东阳说我们已经安排好了500名秦王党成员，明天就动手包围高知城夺权，接下来推动土佐改革指日可待。不过我听说武士你把龙马任命为秦王党的首席，我认为此举不妥。武士吃惊地说别人反对也就算了，连老爹你也反对，为啥呀？东阳刚想回答，不料这时从门后突然杀出一个蒙面黑衣人，上来直接一剑就把东阳给砍死了。武士连忙去追凶手，而龙马则赶紧去查看义父的伤势。义父临死前想让龙马赶紧跑路，否则他将会被当成杀害自己的凶手。但紧接着东阳就死了，一群官吏冲进宅邸，他们连调查都不调查，二话不说便一口咬定龙马就是凶手。老爹呀老爹，你让我跑路我也想啊，但是你死得这么快，他们又进来的这么早，没有间隔我怎么跑路啊？得，我还是冲杀出去吧。龙马懒得跟这些官吏解释，然后就把他们全都给杀了。来到府门口，只见就连武功高强的武士此时也被凶手给击败了，而凶手则大摇大摆的就站在门口，一副你能奈我何的样子。武士对龙马说那个凶手绝对不是土佐人，他的剑术很像天念李心流，你可要小心啊兄弟。龙马拔刀与对方打了几个回合，但龙马也不是他的对手，凶手没有对龙马和武士下死手便走人了。哎，那他既然不想杀武士和龙马，刚才还留下来干啥呢？我推测这是因为那时候很多武士都是拥有武士精神，是很讲道义的，我杀了你义父，但是我也给你机会让你为义父报仇，至于你杀不了我，那只能怪你自己学艺不精，反正我是给过你机会了。接下来武士和龙马也离开了高知城，紧接着后面就有追兵要追上来了。由于追兵并不知道杀害东阳的人究竟是谁，那肯定沿途看见谁就说谁是凶手呗。武士想要留下来现身，把生还的机会让给龙马，但龙马却把武士给安置在一间小破屋里，自己则独身去面对追兵，这样追兵就不知道武士也在场了。龙马对紧随而至的追兵说我不是凶手，不过我知道我说什么你们都不会相信，所以我只能自己去捉拿真凶了。说完龙马纵身一跃跳下深渊，落进了下面的水里，当然他不可能就此领便当哈。接下来的一年他化名斋藤一，来到京都继续追查凶手的下落，而眼下唯一的线索就是那个奇怪的剑法天念李心流，龙马只能到处踢馆想要试出谁懂此流。经过一番周折，龙马终于从澡堂老板那儿得知天念李心流出自京都的一个组织叫新选组，这是一个忠于幕府的组织，专门对抗秦王义士，同时新选组还负责京都的治安，而新选组的局长近藤勇就是天念李心流的第四代宗主。哎，为啥一个组的一把手要叫局长而不叫组长啊？就像一个团的最高指挥官不叫团长而叫师长，这不是胡叫乱答应吗？这时一个黄毛壮汉闯进澡堂打断了二人的谈话，龙马跟他互相看对方不顺眼，于是便打了起来。我擦，俩人这会儿可都是国体，哎，这样打架会不会让我们看到一些不该看到的东西呢？那你可以放心哈，这个澡堂里弥漫着水蒸气，而这些水雾刚好就成为了这俩人的底裤，无论俩人怎么移动，雾气都会把关键位置给挡得严严实实的。俩人不打不相识，打完之后又找地儿喝了一顿大酒，自此之后就变成朋友了。他名叫西乡，乃是萨摩藩军副役啊，我也不知道军副役是个啥官职啊，但是萨摩藩和长州藩这两个藩那可是如雷贯耳。估计很多同学都知道，日本曾经的海军和陆军非常不和，这两个军种互相仇视，在战场上完全不配合，就各打各的。海军居然要创建自己的坦克部队，而陆军居然要发展自己的航母舰队，那你们还叫什么海军叫什么陆军啊，搁这玩呢？那为什么日本的海陆两军会如此不和呢？归根结底，简单来讲就是萨摩藩和长州藩这俩最强大佬不和。萨摩藩和长州藩手里都各自有较大的兵权，虽然在幕府时代结束之后大家都公认天皇为老大，但其实天皇手里头没兵，你要是天皇你咋办？你让大家直接把兵权都交上来，谁搭理你啊？最明智的做法就是先保留各地方的建制，先稳住大家。
但是名字你们不能再叫这番那番了，咱们改番换现，咱们都共同认可大日本帝国这个国家，都认可天皇为最高领导人。你萨摩藩不是海上武装力量更强吗？那你以后就是咱大日本帝国的海军。你长州藩不是陆地武装力量更盛吗？那你以后就是咱大日本帝国的陆军。等于天皇没有把这个国家的武装力量打散重组统一调配，因为当时天皇也没那个能耐。只要大家明面上能先过得去，都臣服于己就行了。实际上你可以有你的武装力量，他可以有他的武装力量。这也是为什么后来日本经常会出现以下犯上的其中一个原因，同时也是日本为什么后来会走向军国主义的其中一个原因。萨摩藩和长州藩自打幕府时代就一直不对付，那后来他们俩一个成立了海军，一个成立了陆军，怎么可能就会突然对付了呢？海陆两军互相仇视的传统可谓是由来已久，这种根深蒂固的情况是很难被扭转的。说到底，日本作为一个后发行现代化国家，虽然在那个历史节点上它看上去牛叉哄哄不可一世的样子，它觉得自己已经脱亚入欧赶英超美了，但其实这个国家的组织架构、组织形式根本不是真正意义上的现代化国家啊！这一扯就扯远了啊！不过现在大家对长州、萨摩这俩藩应该会有些概念了。告别西乡后，我们得知武士半平太也来到了京都，龙马立即动身前去与兄弟会合。两人见面后边喝边聊，龙马这才得知武士在土佐混得风生水起，仕途极顺，而且还已经成为了上士，这一切都是因为他成功攀附上了土佐的权贵。其实武士之所以能平步青云，最主要的原因是山内荣堂这时候没掌权，只不过游戏这里没有交代，导致看后面剧情的时候会让人有点蒙圈。龙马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他说老爹之所以被杀，肯定是因为我们想要夺权的消息泄露了出去，肯定是土佐的权贵们派的杀手，而如今你竟然向杀父之人低头了，你咋想了呀？武士说，想要改变土佐阶级固化的现状，那就必须改变全日本的现状才行，也就是说我们必须推翻德川幕府。我相信如果老爹还活着的话，这也是他心之所想，所以我不得不借助土佐权贵们的力量。我此番来京都也是想网罗天下更多的秦王志士，只有我们的势力越来越大，有朝一日才能推翻幕府。哦，对了，龙马，杀害老爹的凶手你查的怎么样了？龙马说，我查到天剑李心流出自新选组，我想卧底进新选组查出谁是凶手。武士一听觉得此事太冒险了，就想让龙马放弃追查真凶。他说，兄弟，你别找那个蒙面人了，来帮我吧，来做一件真正有意义的事情，来完成老爹的遗愿。龙马一听这话直接炸了，你为了达到目的不惜跟杀害老爹的幕后黑手合作也就算了，如今你还想拉上我，你还敢不敢有点底线？不为父报仇我誓不罢休。武士说，你觉得老爹更希望你来完成他的遗愿，还是你为他去报仇？一个是宏愿，一个是私仇，哪件事大哪件事小你都分不清吗？你不要再意气用事了。龙马对武士的话失望透顶，你竟然觉得杀父之仇是小事，你竟然已经不在乎是谁杀死老爹了。是哈，你现在位高权重，我已经没有资格再跟你称兄道弟了。说完龙马就走了。其实看这段剧情的时候，我觉得他们两个都没有错，只不过人各有志，就是这种剧情我会觉得特别有看头，而不是那种非黑即白似的有明显对错方的剧情，那种比较适合给小朋友看。翌日龙马决定去报名参加新选组，去之前老板娘和阿龙妹子告诉我们说，本来京都是有两组人马的，一个是近藤勇带领的浪士组，一个是秦泽雅带领的水户组，后来浪士组把水户组给屠光了，并改名为新选组，所以现在京都就只剩下近藤勇这一位局长独掌大权了。阿龙妹子极力阻挠，不想让龙马去加入这个吃人不吐骨头的组织，但龙马有自己的打算，又怎会被一个姑娘给说服？来到新选组要先通过选拔考试才能加入该组织，考试的方式就是跟各位队长真刀实枪的进行打斗，龙马是分到跟第二队队长永仓进行切磋，那以龙马的身手自然是轻轻松松就过关了。好吧，我承认实际上这一架还挺难打的。永仓宣布龙马通过考核，但这时第一队队长冲田走过来要测试测试新人的实力。不知为何一说冲田我就有点忍不住后面想接两种水果，一个是杏一个是梨。这个冲田是一个嗜杀成性之人，永仓还算宅心仁厚，对战败的选手还知道留人一条性命，但冲田是不会给人留活路的，基本上被分到第一组去进行考核的人那估计都成盒了。现在好不容易第二组这边有个考核过关的人，所以冲田就想过来跟他切磋一下，结果是两人打成了平手。这时副局长土方走出来亲自迎接龙马加入新选组，而且还邀请他晚上来春楼一见。不是啊，第一次见面就约人家去那种地方真的合适吗？哎，你可别想多了哈。土方把龙马约到春楼是让他跟一个家伙比武，而且这场比试是直至一人死掉
料为止。我去，加入个新选组咋这么严苛呢？如果人人都这么费劲的话，那你们这个组织还能发展得起来吗？龙马最终将对方击败，但他不忍心杀掉对方，于是土方出手将那人干掉。土方说此人乃是新选组第三队队长，他因背叛组织已经被判了死刑，我告诉他只有杀了你他才能活，结果使出全力的他还是输了，那么他的命数到这里也就尽了，而你将代替他成为第三队的队长。哦，原来不是选拔队员，而是选拔队长啊！我说呢，咋这么严苛呢？新选组总共有十位队长，这十个人一一出镜时，看得我还莫名的有点小燃，像极了死神那部动漫，有没有？某天，龙马遇见了一个名叫慎太郎的土佐浪人，他曾是东洋老爹的手下，但老爹死后，他因保护主人不力而被逐出了高知城，因此慎太郎也想要查出杀害东洋的真凶，从而为主子报仇。慎太郎就比较聪明，他知道龙马肯定不是杀害东洋的凶手，因为龙马这么做根本占不到半毛钱的便宜。慎太郎告诉龙马说，山内荣堂已经回到土佐，并重掌土佐大权，想必他肯定会对武士下手，夺取武士手中的权力。听到这儿，龙马内心瞬间就揪了起来。虽然龙马上次和武士的谈话不欢而散，但当龙马得知这一消息时，他还是特别担心武士，甚至想赶回土佐帮衬武士。慎太郎安慰他说，比起武士，貌似你才更危险吧，武士那么聪明，一定会转危为安的，你干好自己的事儿就行了。龙马听罢觉得言之有理，这时候确实不能离开新选组。几天后，龙马突然发现七队队长和九队队长带着手下偷偷摸摸的，似乎要执行什么任务。然后六队队长八脸哥竟然好心的把这项秘密任务透露给了龙马，就是秦王党的乙藏出现了，他在京都都已经杀了好几个幕府的人了，如今新选组好不容易锁定了他的行踪，只待今晚将其拿下。然后八脸哥带着龙马也赶到了现场，只见七队队长和九队队长先后被乙藏砍死。我去，这是我的手下败将吗？这么强的吗？碍于有八脸哥在现场，龙马只好跟乙藏动起手来，然后龙马再一次击败了乙藏。八脸哥想要处决掉他，龙马赶紧拦住八脸哥，他已经没有反抗的能力了，这样把人杀掉，恐怕老百姓对新选组的反感度会进一步加深，咱不能老是做有损组织口碑的事儿啊。八脸哥同意了龙马的提议，将乙藏交给了奉行社。事后八脸哥对龙马说，乙藏会被带去土佐进行审判，这是山内荣堂的安排，想必他一定会拿着乙藏大做文章，从而击垮秦王党，届时武士半平太必然受到牵连，甚至可能性命不保。你现在知道咋回事了，不知道你是否后悔刚才没让我一刀杀了乙藏呢？龙马听到这儿顿时惊出一身冷汗，坏了，我这是把我兄弟给害了呀。而龙马眼下完全无法帮到武士，只能一边喝闷酒一边在心里默默祈祷武士千万不要出事。接下来的这段时间，龙马为新选组出了不少力，连历史上的池田屋事件游戏也给还原了一下，不过这件事儿跟主线关系不大，我就直接跳过了。龙马现在几乎已经跟所有懂天念李心流的人交过手了，大家被一一排除了嫌疑，只有那个至今从未露面的局长大人近藤勇。说起来吧，他还真是一个甩手掌柜哈，作为一个组织的一把手，却从不参加组织的任何活动，组织里见过近藤勇的人屈指可数，就连三把手伊东也只是在加入新选组的那天见过一次近藤勇，之后就再也没见过局长大人了。这么神秘的局长，龙马怎么才能接近他呢？嘿，好巧不巧，这天局长托八脸哥给龙马布置了个任务，八脸哥问龙马是否听说过一个名叫坂本龙马的人，坂本龙马坚称自己不认识坂本龙马，于是八脸哥就堂堂堂堂把坂本龙马的履历讲给了坂本龙马。不知道在讲错的地方，龙马会不会忍不住想反驳一下。那局长给龙马布置的任务就是让他去调查坂本龙马，因为那个所谓的坂本龙马最近从英国人那儿购买了大量的武器，并且他跟萨摩藩的西乡来往密切。哦，如此说来，这是有人在冒充龙马啊。于是龙马仗着自己之前跟西乡的那点交情，跑去找西乡想打听打听那个冒牌货。结果西乡这人还挺厚道，你斋藤一是我的朋友，人家龙马也是我的朋友呀。西乡断然不肯透露冒牌龙马的任何消息给我们，无奈我们只能无功而返。可刚出西乡府邸，就突然收到局长大人的召唤，他让龙马去某某风月场所与自己面基。我去，我这任务还没做完就能提前见到局长了，幸福来得好突然呀。龙马二话不说便前去找局长，终于见到了近藤勇，没想到他长得还挺和蔼的。局长跟龙马客套了两句，然后张口说道，我知道那个坂本龙马是个冒牌货，你才是真正的坂本龙马。龙马倒抽一口凉气，还想装糊涂。局长接着又说，我才不在乎你的真实身份到底是谁，新选组也不会肃清你，放心吧，我只是欣赏你的本领，所以想邀请你加入我的江户迁都计划。那近藤勇认为眼下日本一片混乱，稍有风吹草动，接下来必然会掀起一场巨大的倒幕战争，这场内战肯定会消耗掉日本的国力，为了不让国家陷入内战，那最好的方法就是让天皇迁都。天皇现在是在
京都，幕府将军是在江户，只要一把火烧掉京都，那么天皇就会迫不得已迁都去江户，届时等于天皇就掌握在幕府将军的手里了，那将军就可以挟天子以令诸侯，让那些秦王志士从此死了这条心，国家自然也就不会陷入大规模的内战了。龙马一听竟然要放火烧城，断然拒绝和近藤勇同流合污。局长说，你若是从了我就告诉你杀害你义父的真凶到底是谁。龙马说，我不会为了报我自己的私仇就害死京都那么多无辜的百姓。局长说，若是发生倒幕战争，死的人只会更多。龙马不想再跟他抬杠，直接起身走人。局长说，怪不得东阳当时会说你不适合担任秦王党的首席。龙马当时就惊呆了，老爹当时说这话的时候只有自己和武士以及杀手在现场，而局长竟然会知道。那也就是说，想到这儿，龙马直接抽刀向局长砍去，紧接着二人便打了起来。然而这个天年李心流宗主居然不是龙马的对手。一架打完，龙马说，你不是凶手。局长问，何出此言啊？因为你弱呗，凶手比你厉害，还非得让我把实话说出来。接下来我会继续留在新选组追查凶手，你没有意见吧？局长说，没有没有，您走好。现在龙马已经把新选组所有可疑对象都给排除干净了，等于线索到这儿就断了。这时阿龙妹子给咱送来了一封急信，信上说武士被山内荣堂给处死了。龙马得此噩耗，差点一口气没上来，直接过去了。接下来的数日，龙马整日借酒消愁，整个人都颓了。好在在阿龙妹子的体贴陪伴下，龙马又重新振作了起来。然而龙马刚去到单位，就听说六队队长八脸哥被人暗杀了，而暗杀他的人就是坂本龙马。后来一队队长冲田也不知道从哪儿打听到斋藤一就是坂本龙马，于是这个糊涂蛋就对我们动起手来了。龙马说，那是有人冒充我干的，我跟八脸哥无怨无仇，为何要杀他呢？冲田说，你跟他无怨无仇，你是最有动机杀他之人，因为他就是杀死东阳的蒙面人。什么？就这个老实巴交的八脸哥居然是杀我义父的真凶？完全看不出来啊，他有那身手吗？这时局长赶到制止了两人互残，随后他把实情一五一十的讲了出来。原来八脸哥的真实身份乃是水户组的局长秦泽压，他武功高强，但自己有把柄掌握在别人的手上，所以他不得已老是接一些杀人的私活。一年前他接到了暗杀吉田东阳的任务，任务完成后不料被浪士组的三位队长给发现了。这仨队长就想借着秦泽压干了见不得光的事儿，把水户组给肃清了。但是这仨队长绑一块也不是秦泽压的对手，反而被秦泽压给杀了。只不过秦泽压脸上也挂了彩，从此落下了伤疤。这时近藤勇和土方赶到现场，秦泽压知道自己作为杀人凶手肯定是难逃死罪，水户组伴随着自己的死肯定也将不复存在。然而近藤勇却有自己的小算盘，如果将此事传扬出去，浪士组威名受损，那幕府肯定会解散浪士组，届时自己那伟大的迁都计划也就无法实施了。所以他灵机一动，干脆让秦泽压和他的两位队员来冒名顶替他杀掉的那仨队长，这样一来既能保住浪士组，也能让秦泽压及其手下活命。近藤勇这招瞒天过海玩的是真溜。后来浪士组改名新选组，其中一队和二队以及六队队长其实都是原先水户组的领军人。冲田说，其实八脸哥第一次见到你时就认出你了，不过出于对你的愧疚，他一直在帮你保守秘密。听到这儿，龙马一时之间失去了方向，杀父之人已死，这仇还咋报呀？近藤勇说，给秦泽压布置暗杀任务的人名叫坂本龙马，当然我知道肯定不是你，所以你接下来就好好去查查那个冒牌货吧。龙马一听气坏了，这人打着自己的名号干尽坏事，此仇不报我誓不为人。很快新选组就查到坂本龙马就住在四田屋，于是龙马便和冲田赶到了四田屋，好不容易见到了冒牌货，结果这人头上戴了个罩里看不出他的样貌，交手中冲田划烂了冒牌货的衣服，冒牌货赶紧夺路而逃。但当龙马看到他背上的伤疤时，龙马的心都凉透了，因为这个伤疤跟自己的好兄弟武士半平太背上的伤疤一模一样。龙马认出了凶手的身份，只是他万万不敢相信。然后龙马又陷入了痛苦之中，甚至连报仇的决心都动摇了。你之前说此仇不报你誓不为什么来着？不过眼下时局骤变，龙马没时间再继续痛苦了，因为最强的俩藩长州藩和萨摩藩居然结成同盟了。这俩藩虽然不和，但他们都不想再被幕府统治了，倒幕战争箭在弦上，似乎已无法避免。近藤勇又一次劝龙马想让他加入自己的计划，因为只有这样才能避免国家陷入内战。龙马说，你爱国的情绪我可以理解，但是你作为堂堂一局长大人，脑子能不能别这么死呀？为啥非要让天皇迁都呢？只要能让幕府将军把大权交出来，那不也能避免战争吗？近藤勇说，对哦，我怎么就没想到呢？那这样吧，
劝说幕府投降的大任就交给你了。哎呦，局长大人，您还真是看得起我哈。没办法，既然这个方案是我们自己提的，那流着泪也要把它执行下去啊。接下来，龙马和冲田来到江户，二人闯进幕府将军的豪宅，苦口婆心的劝说将军交权。没想到将军这人还挺听劝的，直接同意将大政奉还给天皇。这就是日本幕府时代的最后一任幕府将军德川庆喜。由于坂本龙马的卓越贡献，让本来的倒幕战争变成了后来的倒幕运动，使日本完美避开了一场内战。当然，历史上的真实情况要比这复杂的多。这件事儿也让囤积武器想要发战争财的冒牌货吃了个大亏，他把近藤勇砍成重伤。弥留之际的局长告诉龙马，那个冒牌货还想暗杀天皇，使国家再度陷入战乱。龙马虽然早就知道冒牌货的身份了，只是自己一直不敢面对现实。经此一事后，他终于下定决心去找那个冒牌货算账。于是他脱下新选组的队服，换回坂本龙马的身份，打算只身前往土佐去找武士。这时，土方和冲田还有永仓拦住了龙马。冲田说：“你想独自去战斗啊？臭小子，就光想着自己去耍帅，这种事儿怎么能不带上战友呢？”冲田的这番话说的真是让人心里暖暖的。不知从何时开始，本来是敌方阵营的人已经成为了我们的战友，而原先秦王党的战友在游戏中我们却反而多次与其交战。于是龙马带着一众兄弟回到了故乡土佐藩。经过重重战斗后，我们终于在高知城内见到了武士。龙马心里五味杂陈。武士说：“其实那天东洋老爹说你不适合做秦王党的二把手，是因为他想让你做一把手。”龙马问：“你难道为了保住自己的位子就不惜杀了老爹吗？”武士说：“如果秦王党交到你的手里，你根本没有能力改变这个世道，所以我才不得不出此下策。”龙马怒喝：“八嘎，少为你的贪权找借口了。”武士说：“老爹虽然志向远大，但他的手段实在是太温柔了，既想变革又不想流血，天下哪有这等好事，阻碍他实现宏图伟愿的人就是他自己，我是为了帮他实现他的愿望才不得不杀了他。”哎呦，你听听你自己说的是人话吗？此等言论在下真是闻所未闻，你这不就是典型的左派互开左极吗？激进的人总觉得别人的方法过于保守，但你激进的方法就真的是好的吗？武士接着说：“我之所以一直用你的名字去做这些改革之事，是因为最后不管哪个坂本龙马的选择是正确的，坂本龙马都会因为改变历史而名留千古。”啊，是这？你把我坑成这样，原来是因为你对我的爱呀。武士觉得名留千古就是自己能送给龙马的最好的礼物，这种爱倒是很像一些父母为了孩子好而强加给他们的爱，只不过龙马当然接受不了这种形式的爱了，于是俩人便打了起来。打完之后，俩人又莫名其妙的和解了。喂，此仇不报，你是不干什么来着？就在兄弟二人坐在一起看日出的时候，突然山内荣堂杀了出来。原来一直企图挑起战争的人是他，因为他想趁日本陷入内战时把日本卖给英国，成为英国的殖民地。而武士之所以把龙马引到土佐来，其真实用意是想让他阻止山内荣堂。哎呦，这个剧情拐点拐的会不会有点太生硬了？为了强行给武士洗地，就把他之前干的坏事现在一股脑都推到了山内荣堂的身上，并且堂堂藩主大人一个保镖都不带，并且上来就把所有的坏事都给承认了。这种安排不就是妥妥的在找替死鬼呗？我知道游戏接近尾声了，那咱也不能为了收尾而收尾吧？太敷衍了吧！紧接着新选组的战友赶到，山内荣堂被这帮人吓得是屁滚尿流，跪地求饶。龙马最后说了句：“我们不是要建立一个人们活得下去就行的社会，而是要建立一个令人庆幸能活在这里真好的国家。”说罢，他一刀送走了山内荣堂。这句台词说的真好哈！至此，幕府时代彻底结束，轰轰烈烈的明治维新即将拉开帷幕。武士冒名顶替山内荣堂活了下来，慎太郎要把两个坂本龙马的故事给整合成一个人的故事，而龙马跟阿龙妹子也过上了幸福快乐的田园生活。OK， 游戏到此结束。这款游戏虽然把幕府末期那段历史改的是面目全非，但它最起码让咱们对那个时代有了一个初步的概念。游戏的作用是在玩家的心里种下一颗兴趣的种子，它只需要让我们对某个人或某件事或某段历史产生兴趣就行了，剩下的我们可以自己去翻阅书籍嘛。要不是这款游戏，我甚至连那个时代都有哪些历史名人我都不知道，我的很多知识都是来源于游戏的。谁说玩游戏不增长知识？我是好师，关注我，带你每周看一款精彩的游戏。